露营跟旅行啊，它都是需要车载冰箱的，但是当时市面上没有啊，现在它有了。这个品牌呢叫特迈，专门做特斯拉周边的产品。面的这个作为车载冰箱，大小刚刚好。小外冰箱上下2层，容量大概是15升左右。理想 L9 的车载冰箱的大小呢是8.8升。这个冰箱让我非常惊喜一点，就是贴合不累赘，冰箱外立面跟车内壁呢齐平，让整个立面就像一个整体一样，视觉上呢就特别舒服。还有一点呢，它不凸起的话就不会影响到车内露营，也不影响车载床垫的贴合。在噪音方面呢，我也试过了，几乎没有声音。在后备箱休息呢是不影响的。那这个冰箱的电它是从哪里来呢？在原车后备箱的左侧的电源插座取电，电线隐藏不会外露。冰箱分体式设计啊，不需要拆除原车任何配件，直接安装。这2点呢，我想大部分车友啊都比较关心的，电怎么来，需不需要拆什么东西？还有一个呢，大家比较关心的就是能耗的问题。我直接讲结果啊，一天呢不到0.5度电，可调节温度呢是零下5度到20度。你想它制冷它就制冷，你想它保热同样可以。制冷的话呢，直接按这个触控板调整就可以了。